现在是慢性阻塞性的肺病哦。慢性阻塞性肺病，这是什么样的一个疾病？常见吗？对，胡医师。那慢性阻塞性肺病呢，在各位这个年龄层，因为各位都还没有40岁以上，有啊，他有吗？你有把汤明哥算进去吗？那一般来讲，40岁以上的成年人，如果他有吸烟，或是他工作在，例如说像他需要燃烧一些生质材料，好像这个燃烧煤炭或是空气比较不好的地方，那这时候呢，它造成这个肺部有毒的气体吸到肺部里面，经年累月之后呢，就造成肺部一些病理性的病变。那它的表现呢，主要的3大症状，第一个就是咳嗽，而且他咳嗽呢，不是那种像感冒1个礼拜、2个礼拜的咳嗽，有时候是经年累月的咳嗽。通常慢性咳嗽的定义就是它超过8周以上的咳嗽。那它也不分白天夜晚。对，它的咳嗽可能就是它，而且它的咳嗽最大的特征是它会伴有很多的痰，它痰液会不断的出来。各位看哈，这个是我们正常的呼吸道。正常的呼吸道呢，它是开的哈，而且它里面的黏膜是没有肿胀的。但是当我们不断的吸入有毒的粒子，像空气或抽烟，它到肺部里面呢，会造成所谓的下呼吸道。你看这个呼吸道整个黏膜非常的肿，而且呢里面有痰哦，里面有痰液，就黄黄的那个嘛。对，它像里面这个都是痰液。那痰液积在下呼吸道的时候，你会不舒服，会想把它咳出来。所以这样的病人，你刚才讲老痰哦，他每天都会有一些痰，就是这一种。对，那就这个叫支气管炎，它会引起支气管发炎。这一种状况的痰咳出来是什么色？一般来讲是比较黄色啊，甚至浓稠的吗？比较浓、比较黏这样的痰。那如果它已经产生细菌感染，这时候颜色就会更深，甚至病人除了这个咳痰之外，会出现感染的症状，例如说发烧、更喘。所以就要注意。另外呢，这个是以肺气肿做表现。肺气肿就是它肺泡的这个实质呢受到了破坏，像这个弹力组织受到破坏，所以肺泡本来是有弹力的，像气球一样，就它破坏之后呢，这个就失去了弹力，所以失去了弹力的肺泡呢，它越来越大，那气体交换的功能就变差，所以这类的病人他表现就是用喘来做表现，因为胸闷，对，胸闷会喘，吸不到气。甚至它运动量会下降，这样的表现。那久了严重会怎么样？会致命吧？是啊，呼吸不到空气啊。您刚才提到一个重点啊，慢性阻塞性肺病在全世界的死亡原因里面呢，它现在是在第5名左右。但是估计到2020年啊，因为空气污染、抽烟越来越多，到2020年它的死亡率呢会排升到死亡原因的第4名。所以这个疾病呢，不要觉得这个心血管疾病可怕，这个肺癌可怕，但是呢，慢性阻塞性肺病所带来的所谓的经济的损失、跟生命的损失、健康的损失，那个灾害其实是远大于这些所谓的急性病的。医生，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哦，就是我只要一跑步或是一爬山，我都会觉得很喘，那个会不会是这个问题？不会是吗？你有咳嗽吗？我觉得宇文的刚才状况比较像是慢性气喘的状况，因为刚才你提到我刚才有注意在听，你半夜会咳，会夜咳。会胸闷，我鼻子过敏也很厉害。对，再过来你有鼻过敏，在排毒啊。他现在改了啦。有没有排毒我是不知道，不过就是你的表现，如果你发现像现在10月份开始第一道封面来了，早晚鼻子过敏超厉害，哇，那鼻过敏开始出现，而且晚上会出现夜咳、胸闷，甚至你在吐气的时候会听到这样的声音，有杂音。这时候呢，你就要考虑是不是气道出现了问题。那这时候最好是找胸腔科医师或是过敏气喘科的医师来诊疗一下，因为台湾的气喘其实不少，但是很多民众都当成感冒在治疗。那这个会有季节性的变化。准备挂号了，好，准备挂一下。因为你这个如果忽略，像那个以前邓丽君就是这样，他就是这样的案例，对不对？其实慢性阻塞性肺病在这些老烟枪或年纪大的人身上其实没有很罕见，可是你真的去治疗的比例没有你想象中的高，因为他很多人可能有些人是觉得说就习惯了，就习惯了，而且觉得是退化，老了就该这样子。那之前有一个阿伯，他是怎样？他其实80几岁，然后他老烟枪，一辈子抽烟。然后其实呢，他一开始也是就是一直咳，他就觉得这是老人咳。后来他的小朋友就跟他说，不行，你要去看病，因为你咳这么久。去看医后，医生就跟他说，你这个叫做慢性阻塞性肺病。那他觉得慢性阻塞性肺病这什么病没听鬼啊，慢阻肺什么鬼？他就回来啊，药也是有拿药，但都没吃，你知道吗？管他的。有一天没吃，但有一天发生什么事情呢？就是像冬天的时候啊，家里又开始煮那些药膳料理，他们就帮他煮了一锅家里煮了一锅麻油鸡。那他那锅麻油鸡，他们家里煮，所以他们都用纯酒，他们完全不加水。那老人家喝了麻油鸡之后就进去睡觉，睡觉之后发现，
怎么越晚应该起来的时候都没有起来，去看才发现他根本就昏迷了。后来送他去医院，医生才说他本来因为慢性阻塞性肺炎，他的换气就比别人差，就是说我们不是氧气进来，二氧化碳出去嘛，他这个功效很差，所以他肺累积的二氧化碳比别人多，你知道吗？你已经很像二氧化碳中毒或者什么，就是很多，然后再加上酒精抑制了，因为他喝了很多纯酒，又抑制了他的相关呼吸的中枢，所以他整个人就等于相当于窒息状态，你知道吗？所以幸好他们发现了早，把他送去加护病房，后来有救回来。所以你如果长期处在这个状况下，你就可能跟他一样啊，而且如果你不理他，有一些感染症的机会也会比别人高很多。这样子，所以跟感冒其实还是可以稍微做一些区分，对不对？感冒的话，一般来讲是病毒感染引起的，所以它叫自限性疾病，就是你不吃药不打针，大概1个礼拜也会慢慢好。但是慢性阻塞性肺病是肺的结构出现问题，我们刚才提到支气管炎跟肺气肿。那这样的病患什么时候会急性发作？刚才淑琴讲就是慢性阻塞性肺病急性发作，通常呢，它在感冒后也会引起它急性发作，肺炎后也会引起急性发作。所以有时候感冒症状对于这些慢性阻塞性肺病的病人来讲，它只是急性发作的前驱，它会诱发它后面的急性发作。所以简单来讲，感冒是一个短期的自限性会好的疾病，但是如果你一直咳嗽，反复的咳嗽，而且伴随肺部的最主要功能就是交换气体，会喘，再过来有发烧，再过来呢这个运动活动都受限，就要考虑，而且再加上有抽烟这样的暴露史，就要考虑慢性阻塞性肺病。那已经有这个是吃药还是一定要开刀？它之后的功能会恢复吗？这个疾病最重要的药，淑琴应该很清楚，最重要的是第一个要预防它反复急性发作，所以呢有感冒要打流感，这样的病人要打流感疫苗，要预防肺炎的发生。再过来这个病的药就是用吸的药，吸的扩张剂，它可以直接使我们气道的这个发炎那个药物进去，对，所以不需要开刀。不需要开刀。那它的肺功能会恢复啊，有些病患肺功能会慢慢的会维持比较稳定哈，但是要完全恢复很困难，因为我们正常的人哈，随着年纪变大，肺功能本来就会下降，但是抽烟的病患肺功能掉的速度是正常的1.5到2倍哦，所以为什么抽烟的病患得到这个疾病的几率是比较高？对，好。戒烟对吧？对，还有饮食啊。刚刚说慢性阻塞性肺病，它的2个特点，第一个就是它是会胸闷嘛，在中医来说是属于肺气亏虚型，就它的表现，我刚刚说除了讲话没有力气，然后你也会很容易胸闷之外，另外就是你会比较怕冷怕风，容易感冒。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在调理上的话，我们会有一些补益肺气，像粉光参跟黄芪来补益我们的肺气。那中药材可以用五味子，因为五味子有练肺止喘的作用，就收敛肺气止喘的作用，所以我们把可以这个药材跟黄豆跟排骨煮成这个粉光黄豆排骨汤来做平时的药膳调理。但是如果你已经有点痰了，刚刚说，因为它也会造成那个黏液分泌增加，所以在中医来说，它就叫痰湿阻肺。好，那已经有痰在里面，所以刚说你除了因为痰多，你会更急促，呼吸更急促之外呢，你会一直咳嗽，而且痰是比较多、粘稠，甚至有时候不好咳。那有时候会伴随一些因为反胃、恶心的症状出来。所以在中药调理上，我们会用一些比较燥湿化痰的药，比如说像陈皮呀、半夏、茯苓跟白术，就是大家熟悉的这些药材都是比较有燥湿化痰作用之外呢，我们可以用2个叫做紫苏子跟莱菔子，莱菔子就白萝卜籽，它都是有降气。好，有降气平喘的作用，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药材跟这个我们海带呀、布拉提煮成一个粥。好，我们讲双子，双子就是指紫苏子跟莱菔子，它有降气平喘的作用。所以如果你平常痰多容易喘的话，可以煮成这道这个海带布拉提粥来吃。好，那除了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以外呢，我们另外还有整理了还有3种症状，可能会残废的，包括症状1，呼吸急促、呼吸困难，还有症状2，你是高烧不退哦。另外症状3是全身严重的倦怠。前2个月我刚就是其实那时候我是去港澳的地方，然后我就旅游回来之后，第2天哦，半夜这一次不是咳醒了，全身突然开始痛。第一个胸痛，不是呼吸急促，也就是觉得呼吸很困难，痛到你不能挺胸，就是你要这样缩着去，然后走路完全没有力气，就四肢无力，就很像流感。所以我就问医生，那我流感会胸痛啊？我不知道，因为我老公说他觉得全身酸痛，他就叫我去找一个医院，然后我找那个医院，后来就说叫我做快筛，一筛不得了，怎么样？
就是 A 型流感，就所谓的 H1N1那几个类型的 H 几 N 几都是统称 A 型流感呐。然后我加上我一说，我说我昨天从港澳回来，然后我就很激动的，因为我属于那种神经型的病人，我就说，你说是 A 型流感，那有没有可能是禽流感？后面所有一排病人站起来都往后退，然后医生也往后退，你知道那个画面非常恐怖，因为全部人往后退，然后就说医生说不用那么紧张，他说坐下来，然后说后来就是他自己，然后说不要紧张，然后你知道他怎么样？他在家说你现在口罩马上戴起来，然后丢给你后克流感，然后我回到家的时候，我一说。打电话说是 H1N1，对不对？我先生说好就没事嘛，先讲一个笑话。一回家，全部家里清空，女儿、老公都不见喽，然后灯也关暗了。